大家好，我是杨子。我之前有在直播说过想去学习棒球，对棒球很有兴趣，所以今天我就来到了这里。然后今天我要见一位教练，希望能请求一些棒球方面的知识。下面我们有请我们的教练入场，欢迎。Hello， 欢迎来我们的无锡 DC， 你可以叫我宝树。往这里我吓一跳。对，他们现在用那个机器，对，机器发球，对，因为他们要用这个准备比赛，那个比赛有一个投球，他们会把那个球投很快，这 OK 吗？哇，力量好大，我是第一次在现场看。我的目标是我们等会教你动作怎么打 ，OK？ 我告诉你怎么。打棒子 ，OK， 一二三四，一个线，OK， 不要太这样，不要太这样，不要 here，OK，你先试试看。哎，对，哎，这个很好 ，Nice， 非常好，再来。哎呦，没事，这不经夸，没事，一夸就那个。来，再来 ，Nice， 非常好。打完球，你这里停下来，到这里时候，我要你检查你的身体，这个后腿应该是90度，这个腿应该是直的，你到这里时候我会用我的手，推你，好。如果你感觉很容易倒，没有那个稳定，没有 balance， 对吗？所以你打完时候很重要，要稳定，抬腿 ，OK， 停，这个脚直，OK， 这个脚再转，往下，直的 ，OK， 准备好，我开始推你啊。哎，不错，不错，不错！哦天哪！给，非常非常好 ，nice！ 谢谢宝叔的鼓励。我们可以抛球给你打吗？我可以试试。是，好 ，nice！ 好，先站好，跟刚才站的一样 ，OK。记得先来，哎，对 ，there you go，nice， 好。哎，嘿，高一点 ，OK， 对 ，here we go。再早一点。他手往下，你要开始动 ，OK。Yeah。教你怎么传球跟接球，眼镜每次要在手套后边。OK， 不要害怕球，你可以的。我先抛两三个高的球 ，OK， 拜拜 ，Here you go， 高，低的，哎 ，Here you go， 高的 ，OK， 漂亮 ，Very good。我们现在练习传球。好。哎，你看这个转的好。OK，Nice。每次传球加个要不使不出劲儿。再来 ，Nice， 非常好。今天我们玩一天棒球怎么样？感觉很开心。你还有力可以再打一个比赛吗？可以。OK， 好，我等会叫我们的队友过来。好，我们介绍这个比赛还有那规则。好的，好吗 ？OK，Hey boys，Let's go。我们的五个队友 ，OK， 好，你们自己介绍。名字叫 Torres， 你好。我叫 Stanton， 你好。我叫 Andy 杨子。我小学的时候给自己起的，那个时候刚刚学英文， Andy, 结果后来长大才知道，原来 Andy 是男孩子名字。那我们要选我们的 team name，team name 怎么说？队名。Okay, 对，队名。OK， 先让他们选。我们选。你们叫谁？选好了。直接叫这个。Race。OK， 那我们叫无敌小可爱。Team 无敌小可爱，因为我们的年纪都比较小嘛，他们都很小啊， okay, 十多岁，无敌小可爱。OK， 好 ，I like it。OK， 好。脆丁壳。OK， 一句一声，脆丁壳。Yes， 我是赢了吗？对。先怎么？先接球。先接球吧。OK， 先接球。OK， All right， here we go。球来，你要接啊？我接吗？接，你接。我接。That counts, yes, Ethan, 安达。
OK， 你接。哦，太远了，太远了，太远了。Catch it， catch it， yes。啊，好厉害！耶！哈哈哈！球来了。接接接接接。嘿！一一一。So nine and nine。Tie game。Tie game， 平了。你来。如果你打个安打，我们赢了。好。Tie game， 九九比九。来。好紧张啊！嘿，怎么样？好好玩啊！感觉怎么样？可以？对，打起比赛就很有意思。对，我们10-9。哇！耶，你最后按打拿到那个第10分。这是我的第一堂棒球课，今天就结束了，很开心。教练，您觉得今天怎么样？我感觉非常好。今天从第一次开始进步很多。谢谢谢谢。Very good, very good, 非常好。我觉得第一次我跟他抛球的感受，我觉得特别特别的棒，就是你可以从他眼神当中感受到那种打球的那种凌厉的感受，我觉得作为一个初学者来说非常非常棒。谢谢。希望以后有机会还能再跟你们一起过来这边玩。好的 ，welcome welcome。感谢两位教练，还有我的队友们，谢谢你们。队员们怎么样？哎，怎么样？跟他们没有任何的感情。很棒。Hey boys, what do you think? Good? Oh no, no, I didn't say come here. I say, 哎，我说这打得怎么样？他们是初三的球员。嗨，快来，快来！谢谢你们给我们鼓励。Okay. 你是北京人，我北京人啊。OK， 再见。北京叫一个词儿，词儿。我把全影，您知道啥意思吗？全虚，全虚全影就是完整的，类似于一个整个的完整的叫全虚全影。全虚全影。影儿。